40岁的中年男性啊，急性前臂心梗，肾衰竭。他发生这么年轻发生这些严重疾病的原因背后啊，其实有一点就是他自己和他的亲人啊对健康知识不了解。这个中年男性呢40岁，但是糖尿病呢十几年了，用他自己的话说，说这糖尿病糖尿病呗，就是简单吃点药也不是很重视，这些年呢就觉得没事儿。但是当他突然爆雷的时候，就急性心梗入院，人家又发现他这个肾功能非常差，已经到肾衰的阶段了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张大夫想给大家提醒大家呢，就是现实生活中啊，大家除了说我们要改善现实生活里的这个医疗条件啊，更多时候要提升个人的健康素养，就是他要自己啊懂这些健康知识。不然的话呢，这个好多人啊就像这个先生一样，就是我血糖高糖尿病糖尿病呗，简单吃点药啊，血压高血压高呗，血脂高血脂高呗，哎，等到爆雷的时候自己就知道后悔了。所以说这个自己的这个责任也是存在的，要提高我们的健康素养。你比如说糖尿病患者，除了你要好好的让血糖达标，可能血压血脂都要达标，而且血压和血脂这个达标的这个目标值啊有可能更严格，比普通人。所以说呢，希望我们更多的人提高健康素养，就跟扫盲一样，要有这健康知识，自己平时重视，做到比较早的阶段，不让严重的心脑血管疾病出现，这才是最好的。希望张大夫今天用这么个视频呢，给手机前头更多的这种三高病人、四高病人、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脂血症患者都提个醒。只有把疾病控制在早期阶段，危险因素控制好，改善生活方式，该治的正规治疗，这才能让我们有一个更好的寿命。希望今天的这个视频能帮到更多人，大家觉得好转发给身边有类似问题的亲朋好友，让更多人受益。关注健康，关注张志颖大夫。